上车。拜托，不要对我这么温柔啊，江念宇。必须快刀斩乱麻！早上好。哎，下次再斩吧。江念宇，放开我未婚妻！我会让他一直闪耀。你不知不觉爱上了他，想方法去表达，勇气你在哪？那么多路人甲，阻挡不了我对你爱的想法。要不是我反应够快，不然你早就被高跟鞋。哎，喝多了吧？别在这岔开话题，我就问你，你这三更半夜的，你在这儿想要干嘛呀？这回我问你才对吧？你在这儿干嘛？笑话，这儿是我的房间，我的房间，知道吗？卖我的。你喝多了吧？董小晨晨他们来了，快送过去吧。哎。我跟你说啊，别搂搂抱抱的，男女授受不亲。我今天就在这跟你说，我对你没有兴趣。我对你这样的零经验人士也毫无兴趣。姑家连初吻都没有呢。谁说我没有经验？
我都干了些什么？哎，喂，醒醒啊！你说你，真是会挑地方啊！啊，人的一辈子，只有50公升的眼泪，你看，你现在浪费了多少？自从我从你家搬走之后，我就特别怀念和你住在一起的日子。丁小柔，上次在酒店录节目的时候，你喝醉亲了我，是真的。公平起见，我要把这个吻还给你。这回真的睡过去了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暖场游戏 Kiss Time， 只要是被摄像机抓到的情侣必须得这样。小柔，万一拍到我们怎么办？这种概率拍到我丁小柔不可能。那不一定。是你，1, 2, 3.